送你个礼物。什么？摩托车？什么？没有东西啊。这不是我赫尔公寓的钥匙，这是你的钥匙串，有印象吗？有啊。你不会是？什么时候去，什么时候住？你把它买下来了？当时买的太着急了，全款不够，就贷款买的。不过等今年年底，差不多也就还清了。不是，你买它干嘛呀？你又不过去住，这不是浪费钱吗？你回国那天，拉着行李箱下楼的时候，特别舍不得的回了洗衣房看一眼，还拍了照，记得吗？啊。结果照片拍糊了，你还让我回去再给你拍一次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等毕了业发展好了，攒下的第一笔钱，就是要把那个公寓买下来，最好是同一间。要是不行的话，也要在同一栋楼里买一间。你怎么都不跟我说呀？送人礼物哪有提前说的呀？那我们下次回去做一个手续。这间房子是你的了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在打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就开始攒钱了。你这个大傻子，你应该跟我讲的。你这样就不用贷款了，我有比赛的奖金，我们可以一起买呀。那还像什么话呀？那怎么不像话？这个人可真能造钱，哪有你这样的？要买房子肯定先在这儿买，谁会买一个不常住的嘛？这里的？嗯。你是说婚房吗？不是。
六哥，刚刚陈岩找你，想要找你商量压世会的事儿。嗯，知道了。老被外人惦记自己家里的大白菜，这种感觉太不好了。你修了好几层篱笆，感觉还是不踏实。程岩是球球队的副队长，避不开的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？干嘛呀？哎妹，哎，嫂子脚怎么坏了？要不要我叫队医啊？不用，跟我闹脾气呢。哦，对了，你跟程岩说一下，今天我要去见丈母娘，开会的话晚上等我回来吧。再喊上陈教练和王教练，还有玲玲。好。你可不行。去哪儿？你是不是喜欢攒这个呀？我看你在国外的公寓里也有一罐。这就是那一罐。啊？我以前喜欢，自己待着的时候。好像卖火柴的小女孩啊，打量许愿。差不多那个意思。好多呀，这个我见过。